恭守上帝的话，马可福音16章1到8节。安息日已经过身，莫达拉的玛利亚，甲雅各的老母玛利亚，甲撒罗米，有买香料的要来抹耶稣。7日头1日真早，日拄出，因甲无三甲讲，是谁啊？要替咱就迄个就离开木门啊！夜捌就看见，迄个就已经开开，因为真大地。日暮看见一个少年人坐伫正边，穿白衫，就戆了。少年人甲因讲：免戆了，恁是找顶十字架的拿撒勒人耶稣，伊已经搁活，无伫遮。你看，埋葬的所在，敢着去甲伊的学生甲彼得讲，伊大声领去加利利，遐要看见伊照伊所甲恁讲的，遮个妇人人出去离开无就走，因为摇煞戆了，也无甲人讲啥物。因为因真惊。下面咱讲道的时间，咱请曾牧师来。兄弟大家平安，愿上帝平安常常甲恁三个伫地，咱三同心来祈祷。主，看你只是安静阮的心来到你的面前，搁一摆要对你的话伫遮三个实。看你的话，真是阮生命中最大的帮助。伫遮阮会当晓悟、行大实践、宣扬。因带较带领，互更较侪人来羡慕你的话，互更较侪人遵照你的话。伫你的话真侪活我的见证，真最大的帮助。我要伫你的话的顶面伫遮三个分享大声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哈利路亚！主耶稣已经国活，遐姊妹，伫咱人生的过程中。每一个人拢需要面对一个非常可怕的对敌。自古以来，无一个人无屈服伫伊的面前。无论你偌大的关系，无论你偌侪的钱财、名声、地位等等，就算讲是中国的金丝红、成吉思汗，也是希腊的亚历山大大帝，也是美国的石油大王洛克菲勒。因无一个人拢无屈服伫伊的面前。这个世间上大、上可怕的对敌，就是死亡。伫创世以来到伫今仔日，全人类拢战败伫死的关系下面。死实在是叫人绝望悲伤。所以今仔日要大声伫遮吟诗学路唱哈利路亚。得胜的歌，因为哈利路亚，感谢咱的主耶稣，已经为了咱来解决这个死亡的难题，因为伊的国活拍开了咱对生命的迷茫，因为伊有国活拍破了咱对死亡的认知。原来人的生命。并无受死亡伫遮来拘束，因为真正掌管生命的，毋是死亡，乃是享受生命的主，咱的上帝。这位掌管生命的上帝，已经通过死国活的这个过程，将生命的奥秘伫遮已经甲咱讲啊，并且已经享受官兵互咱，叫咱也会当甲伊伫遮。来同齐国活，兄姊妹，主耶稣的国活，互咱无再受到死亡关系的欺骗威胁，咱会当倚靠国活的主耶稣，害怕着永远活的毋望，来赢过今世的苦难，真侪生命的得胜者，活出真正水好、充实、佮有意义的人生。兄姊妹，咱伫遮。今仔日
来庆祝这个国庆节，是要纪念2000年前伫耶路撒冷城外所发生的一件事件，就是无罪的耶稣，因为互人怨妒，人的无知，人的残忍，将伊钉伫十字架顶。人无相信伊是对上帝所来弥赛亚，掠做只要伊若死，因就会当继续过因家己的生活，就是家己伫遐犯罪的生活，无上帝的生活。确实，主耶稣确实是死伫即个十字架顶，用伊家己的性命，诚侪赎罪祭，担当世间人的过犯。伊也伫遐来埋葬。伊也互沉哀归伫沉哀，土归伫土，所有的罪恶，拢用死亡来结束。总是第三天，伊对死人中国话，表明生命永远袂互即个死亡伫遐来拘束，生命是会当生生不息、代代相传的。也因为即个世间真正的掌管者是即个创造生命的主，咱的上帝。兄姊妹，主耶稣的国话，互咱知影，人伫即世间是一个过渡，会叫做旅程。总有一天，咱要转去到咱的厝，转去到真正的厝。迄个时，咱必定需要面对生命的主，咱的上帝。并且要伫遮来坦白交代咱这一生，你我所行所做，拢要伫遐来交代。所以咱在求上帝帮助咱，珍惜咱伫这个世间有限的日子、有限的时间，坚强勇敢的活出有信、有愿望、有仁爱的这个人生，直到咱的主伊过来。今日牧师要用圣经讲解的方式来分享咱今日新眼光所读的这段经节，甲主题。这个主题讲，伊毋是已经死的生命。伫今日圣经节，马可福音书16章1节咧，甲咱讲，安息日已经过身，莫达列的玛利亚甲雅各的老母玛利亚撒罗米，有买香料要来抹耶稣。咱知影这香料就是要抹死人，用香料抹死人的身躯。这是犹太人这个殡葬的礼仪，表达对死者的尊敬、甲疼。所以犹太人安息日是伫礼拜六这个日落的时间迄阵来结束。总是迄一日已经暗，无方便来到坟墓。也因安尼是，这几位姊妹，伊是伫7日的头一日，也就是礼拜日清早，前往这个坟墓，因伫遐来买着迄个香料，因想要去抹耶稣的身躯，表示已经认定耶稣已经死，已经死透啊。只有死的人才会用香料去抹伊的身躯。伫这个时，因并无期待耶稣的国话。兄弟姊妹，咱会知影死亡会带互人上大的伤害，就是情感上，还是讲亲情上，这种毋甘甲悲伤。伫死亡的面前，咱啥物拢袂当做，只会当用家己自己认为上尊贵的这个礼仪。伫遮来纪念，来表达咱对过往者伊的疼甲怀念。总是，如果若无国话，就是有更较多、更较高的疼甲怀念，也是拢无意义的。因为已经死无的人，伊根本就无啥物感觉。总是，如果咱也相信，要有国话3纪念的一日。所有的疼，所有的怀念，就会突破时间、空间，甲永远连接到底。咱人伫这个世间的生命虽然是短短，却
毋是无意义，因为生命并不是空虚，乃是永存，这带咱极大的欢喜甲愿望。这是第一段，十章第一节，马可因十章第二节，伊讲7日的头一日真早，日拄啊出，因到梦。犹太人因的律法是一礼拜7天，我想应该拢共款。总是安那用第7天做安息日，所以安息日是一礼拜的最后一天，隔日就是另外一周的开始。7日的头一日就是礼拜日，但是咱今仔基督徒所称呼的主日，现在叫主日，就是讲主国活的日子。兄姊妹，犹太人守安息日，是因为创世纪第2章上帝伫创造几天？6天，第7天呢？休困所以咱真清楚。因为上帝对人的疼甲恩典，互咱人被创造出来，就会当马上甲上帝安那进入什么？进入安息呢？所以安息有重要无？我最近听足侪人身躯无好为什么你敢知？没有好好休息啦，你知意思无？无好啊休困。最近有人讲做做2份工作有几啊兄弟姊，我知影为了要买厝，还是讲为了经济，为了借钱所以爱付出多工作。但是咱知影钱要赚身躯哪啦爱顾我想这是真重要所以莫过头过分，我想这是非常重要。所以伫遮安息是真重要，休困是真重要。因为咱是人，所以上帝为什么6天的做工，第7天休困？今已经搁较进一步呢，一礼拜做几天？5天休几天？2天。听讲这样要做4天休3天哇，安尼国家经济较惨这咱会当知影所以安息是真重要。你看上帝创造6天了后，就安息，表示讲人是真需要休困的。这是上帝对人的疼甲恩典，享受上帝为人所准备一切丰盛。所以这是犹太人因遵守安息日的意义。这今仔日有一个比安息日更加重要、重大的日子，就是主耶稣国活的日子，第7日的头一日。所以基督徒将这个礼拜日称作主日，就为了要纪念主耶稣的国活。上定新的时代已经来临，旧的代志已经过去，拢要变成做新的。所以主耶稣以国活的性命，冲破了这个黑暗的关系，为了坐伫死荫山谷的人，带来这个清早的日光，光明带来。其牧师伫遮真欢喜讲这个故事，这个故事就是15世纪宗教改革家马丁路德的故事。咱来知影，当时的马丁路德因为提出宗教的改革，所以遭受当时当权者最的迫害，甚至有性命的危险。伊毋知影家己什么时阵会受掠，会受去判这个死刑。所以，这个马丁路德非常的恐慌甲不安，伊每一天拢伫厝内行来行去，踅来踅去，极度的超烦甲不安。有一天，伊看到伊的妇人人，规身躯穿乌衫行过，伊感觉真奇怪。伊问讲：是啥物人翘去啊？啥物人死去啊？伊的妇人人讲：上帝死啊！上帝死了。马丁路德非常的生气，大声讲：我袂讲，上帝怎样会死？伊个妇人安尼讲：上帝若袂死，那你为什么这么绝望？哪像上帝已经死去共样呢？马丁路德哪像叫人来牵一个忽然间头壳突然醒起来，醒悟起来。确实，我所信的上帝是是活命的上帝，伊是突破死亡的上帝。我惊，我到底要惊什么？我到底惊之罪啊？
所以对伊是开始，伊克服即个恐慌、惊吓的心态，勇敢为了真理直接来出声，实践即个宗教改革的使命。兄弟姊妹，你也活伫即个黑暗的旷野中嘛？你是迄个坐伫死荫山谷中的人嘛？毋通袂记咧，你的主耶稣已经对四国话，伊带来清早的日光，每一天伊会听恩典，拢甲你送较地地。你一定爱相信，黑暗就是搁较长，搁较快，但迄个光明总是会来到，因为主耶稣已经对四国话，伊也要甲你，伊也爱你，甲伊同齐伫遐来国话。这马可因书16章2节，马可因书16章3节安尼讲，3节讲，治水啊，要替咱过迄块石离开墓门啊，兄弟姊妹，咱还可以记咧路加福音书23章50节甲53节的记载嘛。当耶稣伫即个世界顶断开的时，断开的了后，有一个善良公义的人，名叫做约瑟，伊总督比拉多请求耶稣的身尸，并且将耶稣的身尸埋葬伫伊所买，本来是为了家己买一个新的坟墓内底。咱知影，迄时有钱人的坟墓，都是用一块真大地石头呐，迄个大石吼，敢若山石吼，伫遐插凹坑，凹出来即个石洞，哪像一间房间内底有石刀、石床、石椅，有时会当互伊的亲人伫遮呐来哀思的时会当来用。即个石洞的后面，佫有一个真矮佫短的即个长方形的即个什么凹槽，就是咧放即个香料，的即个新丝。小洞下入口处，因着用一块哪像一个真大地大饼圆的的大石伫遐那个冻掉的。大石的底部就放一条什么岩石的即个岩层所插的即个轨道会当互伊安尼，人也会当甲塞互开。所以若要塞互开，就爱较有力会少年人会勇壮的人，才会当将即块大石头过开。但即个七日的头一日，才会来看耶稣是啥物人？拢富人人，富人人因有时气力较细，软弱的女子，因真担心，因讲毋知影啥物人会当将即个挡伫即个墓门即个大地的石甲刷开，通互因入去抹耶稣的身躯。亲爱兄弟姊妹，如果咱若真正听耶稣，咱若想要侍奉耶稣，为了主耶稣做一寡代志，我甲恁讲，有时咱会做着做恶伫担当的事，心有叹慨，就哪像迄块大石头踏伫头前共一样。所以其实咱毋免想过担忧太多，因为时若到，主耶稣伊会帮助咱来处理。这是马可因书第16章3节，马可因书第16章4节，遮讲夜目就看见迄块石已经过开，因为真大地。圣经甲咱讲，当非人拄啊到墓的时，去发现迄块石已经过开啊！原来这一路上伫遐咧担心担忧，拢白白是白白的担心跟担忧，是毋是安尼？这是咱人啊，代志都还未看去，还未做啊，啥物的就伫遐担心伫头前，这份人共款。当然，即块大石挡伫即个门口，封刷开的目的，并不是为了要互主耶稣会当出来。伊主耶稣伊敢有需要高石头出来？毋免啊，因为伊无即个需要啊。伊乃是为了要互富人会当入去，伊啥入去？入去要创啊？会当看见即个墓内底敢有新尸，有无？无，为了要见证主耶稣的国王。
当然，这个大地石会鼓开，也表明主耶稣国话的溃烂，伊会当夺去一切的窒碍，伊会当互咱的性命得到显明，所以咱毋免为了头前的路、头前的事、头前的人伫遐那担心烦恼，咱免想多代志，咱只要会当甲咱的主耶稣伫遐那同齐国话，咱就当来领受了性命的显明，上帝的祝福。兄弟姊妹，如果你若一直咧担心在大石头边山开的难题，那你就安怎？愈想愈证据较尖，就愈行袂出去。胡思乱想是绝对无法度解决这个问题。总是因担心是担心，佮又勇敢啊呐，行出去。有行出去无？有，这就爱实践。每个人想到尾行拢毋敢出来吼。怎讲？哎，咱早有看到落雨无？哇，雨毋知足大无？啊，我莫出去好啊。啊，就伫咧厝啊，咱遮有直播吼。啊，若看直播就好啊，安尼搁较轻松吼。啊，就免行出来偌好咧吼，伫厝诶可能较轻松。其实，咱看伊遮富人人，想梦想担心梦想，伊遐是安那勇敢行出去，去做因应该做诶代志。结果咧，因真正到目的地，发现原本担心诶代志，就已经拢解决啦。兄弟姊妹，每一项诶生命，拢是需要面对困境，互咱诶烦恼担忧，总是咱毋免惊，毋免惊，咱来勇敢行出去，做应该做、应该行诶代志，不知不觉咱就会看见。当咱若无闪避一切艰难困苦，你勇敢向前行诶时，做恶伫担当困难诶代志，主耶稣就已经早就为着咱伫遐来备办刷开啦。这是非常的重要，这是咱的信心的上大支持。马可福音书16章第5节，日暮看见一个少年人坐伫正边，穿白衫，足戆硬。这少年人检在就是将这块大石鼓开的天使。主要所以降生以前，有天使来传播这个大欢喜的好消息。主耶稣国话的时，要天使伫遮来印证、证明主耶稣的国话。天使是上帝使者，奉差遣将上帝所要做的代志传播、传扬，互世间人知影，互听上帝的人听见并看见，伫遐当归荣光上帝。这是第5节。马可福音书第16章6节，少年人甲伊讲：毋免戆硬，你是找定是的加拿撒勒人耶稣，已经国话，无伫遮你看，伊埋葬的所在。面对着你伫无法度解说不可思议的代志，人的心难免会有惊吓、恐慌。总是牧师伫遮要甲咱讲的，一个真正相信上帝的人，一定爱相信这个神力技术，并且爱相信水个好的神力，一定会伫你的心上伫安那来发生，互你经验到上帝同在的平安。这是咱的信仰上大的支持甲帮助，所以咱都要有这样的信心，咱都要相信上帝。因为保罗伫哥林多前书8章3节咧甲咱讲，人若听上帝，这个人就是互伊所捌，这个伊对上帝所捌。上帝知影你一切艰难，伊要互你伫艰难中更较多的经历，伊对你的听甲稳定，最后会大大祝福你。就那像约伯所讲的，我前啊那耳孔听见，我以前拢是听嘛，咱真侪基督徒咱就虽然拢听阿公阿嬷、老爸老母安怎讲，以前人安怎讲，拢听。但是约伯伫遮人讲，我前耳孔来听见你，但我今天安怎？今天怎样？亲眼什么见到你？但我目睭安怎看见你？约伯记42章5节，这才是真正的信仰。
是咱改变性命的信仰。天使甲妇人讲，已经国王无伫遮，兄弟姊妹，主耶稣伊经过坟墓，这坟墓并不是伊的终点站，同款，咱也会经历这个死亡，这死亡并不是咱的终点站，坟墓甲死亡袂当靠近主耶稣，同款，相信主耶稣的人也袂停留伫这个死的所在。人会甲国外的主，伫遐得到这个国外的性命。像保罗伊伫哥林多前书15章所甲咱讲的，总是当基督已经对死人中国外，做咱只会得困的头一个国外的同款。伫基督内面的证人也拢要国外，咱一定爱存着这种的愿望，活出有信、有愿望、有仁爱。水阁好的人生，天使阁安尼讲，打着去，甲伊的学生甲彼得讲，伊大声领去加利利，恁伫遐要看见伊，照伊所甲恁讲的，马可因书16章7节，去甲伊的学生，甲什么人？彼得，才特别指彼得咧。其实彼得这个名我是真介意，我也叫做彼得哈，我也真爱用彼得哈。咱在4卷福音书的中间，只有马可福音，伊伫安那，伊伫遐记载甲彼得这句话。伊马可福音书是使徒彼得安那，伊用嘴讲，甲马可伫遮安那记录落来，所以彼得亲身的见证人，嘴讲。马可记录，别人袂会特别在意甲彼得这3字，总是伫彼得的心目中，却是何等的安慰甲鼓励。因为就是3天前，耶稣被带去大祭司的厝内受审判，彼得远远伫遐咧军队，原本是要帮战，还是要看耶稣。隔伫一时的软弱甲惊吓的中间，既然安那3摆安那毋认主，咱知影彼得原本是一个真爱民主的人，自然是一个勇敢坚强的人，无拍算。既然是遮尔啊容易，真紧就伫遐来失败跋倒，这互伊非常的见笑。伊无法度伫遐来原谅伊家己，伊也认为主耶稣袂原谅伊。总是无想讲主耶稣伫遐国外了后，特别提起到伊的名。伫遮呢，咱看见讲主耶稣是完全的了赦并赦免了伊。伊名就是当年了后，当彼得伫回想、喙讲当时的情景的时，伊完无袂记。甲彼得即句，互伊重新坚定起来，会当徛起来稳定的话。嘿，姊妹，一句俗语讲：新鲜拍鼓，安那有时错，骹步打叉，下人知。哦，下人无，骹步打叉，下人无。咱千万毋通因为一时的错误、失败，第二就放弃咱家己。哇！你最后敢会中间感觉无阁有阁再来的机会？其实咱真清楚，上帝本身愿意互你阁有机会。主耶稣伊被挂伫这个世界顶，就是为了要互你一个重新开始的机会。过的代志已经过去，拢变成新的。愈是软弱的人，主耶稣愈是关心着因。正像咱做父母的，咱拢会特别挂念、关心厝内迄个上啊那上软弱、微细的囡仔。所以咱这若定破病的囡仔，会甲关心无？甲你若两个囡仔吼，
两个囡仔，一个较健康，一个较乱两只。你若定咧关心咧两只健康，迄个就安怎？家错，妈妈爸爸都不爱我。哦，这个囡仔无了解，有时咱都爱甲因讲，有时囡仔都爱教，这是非常的重要。咱拢是期待当互即个囡仔软弱病痛的囡仔，互伊更较侪的关心甲资源。其实当咱跋倒，当咱无力亲近主耶稣的时，一定爱记哩，甲彼得即句话，也就是甲你、甲我，耶稣特别担忧迄个软弱的你，伊要鼓励你。伊要帮助你，伊要互你无可再被过去迄个失败的包袱啊，甲你拔掉的。所以一定要甲主耶稣同齐活出即个国活的新的生命、新的快乐。这是马可因书16章7节，马可因书16章8节。这个妇人人出去离开梦就走，因为袅袅喘戆哑，也无人甲因讲什么，因为因真惊，遐姊妹。其实这个惊吓，这个惊吓论呢，有时会将人的心地啊拔掉的，互人想要逃走，还是闪避、逃避。这个领受使命的妇人，因对这个坟墓啊逃走，因为因一时无法度接受所看见、所听见的代志，已经超过因的理智。因的思想，因所会当思考的范畴，甚至什么也唔甲人讲，因为安那人讲，人安怎讲，啊你笑会晓，哪有可能？哦，真惊，人当作笑的。总之，这是一时的什么低贱的表现。主耶稣已经国活的大欢喜、大关联，互因会当超过这个惊吓。互因有了信心甲勇气，去甲基有的使徒讲，兄姊妹，咱今日伫这个所在来庆祝这个国活节，请问你犹原活伫这个犹豫、不安、惊吓、论的担忧、超凡的黑暗坟墓内底嘛？你若还阁活伫内底，一定爱记，主耶稣已经国活，对你来讲。只是无关系的理据，也是改变生命的关键的。上帝已经将伊的礼物，这么宝贵的礼物已经送到你的面前。如果你若唔接受，你就会失去享受这个快乐、这个能力、甲欢喜快乐。所以咱咧求上帝帮助咱，伫这庆祝主耶稣国活的日子，主耶稣国活的时刻，咱已经爱相信。国活的耶稣，伊的大观念会当互咱的生命得到改变，所以咱无需要搁再为了生命的苦难、艰苦、思虑来烦恼，为了生活中的困境找找理由。因咱就知影，真侪问题、真侪艰难代志，伫当时可能是安怎无解。有时真侪代志无法度解释，为什么发生这件代志？有些陈老师啊啦，摕着骹跋倒，啊来开刀。初期这有些啊啦，踢着迄个电线线，啊来跋倒，啊伫遐倒几啊个月，爱开刀。有时咱无法度想，只有时间过去，刚才有一日，甲上帝面对面的时，就会当忽然间明白。所以今仔日咱所需要是我靠上帝，和这个耶稣基督国活的大观念，甲咱三个地地，求上帝帮助咱的生命更新，和咱有这个国活的盼望。所以求上帝帮助咱，当咱咧面对有时咱有哀伤、病痛、艰苦、困难、苦难的时，无一定爱去苦苦的追求、探讨苦难发生的原因。你是会晓来到上帝手宝座前，求上帝恩典，求上帝恩典，求上帝怜悯，求上帝的帮助。相信
伫咱受苦啊，相信上帝伫咱受苦的时，会小使咱教业会开力去面对。因为耶稣是国外的主，伊是安那？伊是一路陪伴咱的主，伊毋是伫坟墓已经死的性命，乃是伫安那突破性命、掌管性命的主。咱若清楚明白的是，咱会当更新变化，因为国外的主加在咱性命最大的瓦壳，愿上帝当祝福咱，徛在伫这条信仰的道路，追求这条信仰的道，明白上帝的话，晓悟伫的真理，伫这三角来实践。愿上帝当帮助咱，咱当心来祈祷。主啊，感谢你，因为你已经国活，你已经毋是死的性命，你已经是国活的活命。你会成做阮生命中最大的帮助、瓦靠、甲拯救。主啊，感谢你。但其实困于你会当互阮对你的话、对历史的中间、对最人的信仰见证，互阮看见上帝你伫阮人的顶面，有最新的技术要显明伫阮，总是因为阮无够也对你明白，无够也对你的晓悟，你要将这个大关联、大溃来的事伫遐来流失去。做可能你会当即时互阮安安抓条这条信仰的道路，坚持这个信仰，坚持所领受到的一切，伫遐来体会有一日，我会当看见上帝你伫阮的生命中最大的福分，甲美好的人生，因为你早就已经祝福伫阮，但只是可能你通过自国活的性命，搁一摆坚定阮对你的信，对担到落尾。阮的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